天主教德兰儿童中心成立数十年，致力于照顾许多缺乏家庭关爱的孩童。在圣诞节前夕，孩子们最期待的就是可以拿到一份属于自己的圣诞礼物。对此，新竹县警察局也特别制作心愿卡给孩子们填写，并由员警自发性的认领这些愿望清单，期望能在佳节时刻应援他们的梦想。德兰中心新竹县政府非常感谢他们长期为社会所做的贡献。我们这个社会需要更多有爱心的人。今天吴局长带领的所有警察局的同仁来这里抛砖引玉，希望社会有更多的善心人士来帮助他们，在寒冷的冬天给他们的爱心，让我们所有活在这块土地上的人都能够感到他所有人的温暖。警察除了除暴安良以外，那我们也愿意哈抛砖引玉，送爱心给我们，让他们感受到社会的温暖。那如果我们这些院生因为感受到社会温暖，那他们未来都能够很阳光的出社会，那我们这个社会就会很和谐安详。那我们也能够把这个治安这一块做得更好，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到这个地方来送爱心。这次活动共有37位的院生填写心愿卡，孩子们的愿望很朴实，几乎都是裤子、鞋子等的生活用品。小小的礼物虽然不贵重，但来自远景的爱心却能让孩子们在这个感恩的节日感受到。对，真的很感动，也觉得我们小朋友他们真的很惊喜。真的每个人的礼物都很大，然后而且是他们的心愿哈，所以这个圣诞小小心愿，他们能够圆梦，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社会传递爱心的一个很大的力量，所以在这个寒冬的圣诞季节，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活动，孩子们会。永远记得这么难忘的、温馨的，而且真的是很特别的一个圣诞节。今天是想要什么礼物？得到什么礼物？布鞋。什？布鞋。为什么会想要布鞋？因为学校可以穿的跑步。除了为院生准备心愿礼物之外，新竹县警察局也特别安排了闯关游戏和有奖征答活动，要透过寓教于乐的方式告诉孩子们警察平常的工作内容以及保护自己的正确知识。就今天的感觉很好，因为有人会帮我们来练习开车，不要喝酒，不然会撞到前方的车子。然后开车的时候不喝酒，因为如果喝酒的话，这样眼睛会很雾，然后看不到前方的东西。透过活动，新竹县警察局也希望能够抛砖引玉，让社会大众对德兰儿童中心有更多的关注及响应。不论数量多寡、价值高低，每一分力量都将协助孩童们在成长的路上走得更顺遂茁壮。凯波新竹简淑琪采访报道。